红砖是早期常见的建筑材料，现在依旧能看到这具有历史感的建筑。但随着时间流逝，房子也越来越斑驳。早期的红砖墙没有做防水层，湿气容易进去，让房子壁癌发霉。房子里充满着潮湿的霉味，不止衣服难干，墙壁、天花板还会湿到滴水。辛苦了一整天，回到家还不能舒舒服服的休息吗？这时候就快联络我们台湾蜘蛛人，使用与日本合作研发防水材料马克斯耐候型水泥，最扎实的防水效果需要专业的材料及细心的师傅，由我们让您的家重返年轻。欢迎立即来电洽询。台湾住宅防水抓漏。